中国人给提供的房子仅仅是中国政府官员跟房地产开发商、建筑公司等等共同赚钱分赃的一种手段。我跟大家讲，这是真的，就别说这个房子质量了，就是房子里面安排的、安放的所有的这些装修用的材料，各种东西也全是假冒伪劣的。这两天呢，江西的南昌刮风的事儿，估计大家都看到了。从视频上看，风很大，就这种乌压压的风啊，跟妖精要出行似的。我小时候在北京，这种风来的时候，感觉就跟妖精要出行似的。但是我觉得呢，国内很多人都会经常见到像福建呀、广东啊、海南岛的朋友，这辈子遇到类似的场景应该很多次啊，有的人甚至一年会遇见过几次。但是呢，这次为什么江西南昌出名了呢？是因为这次的风直接把楼房的玻璃全都刮碎了，一个20层的，一个11层的人卷到房子外面摔死了，在睡觉的人。这个事儿估计就大部分人，全中国可能几乎所有人第一次听说了，我也是啊，因为这两个人20层的，还有一个12层吧，11层、12层的、11层的啊，摔死的这两个人都在家里面睡觉。然后呢，现在呢，对这个结果，为什么这个人会摔死的结果呢，有2种解释。一种呢是比较占大多数的，我觉得也比较靠谱的解释，就是南昌的这批楼房的质量有大问题。因为当时建这批楼房的人呢，开发商是南昌的豪家实业有限公司，老板叫李梦平。李老板呢，在做这个建筑项目中的时候呢，工程的时候呢，就做了行贿，而且明显的偷工减料，还有一些其他问题。所以在2023年的6月份，这个李老板被判刑了，第2次进监狱，判了有期徒刑10年零2个月。但是豪家实业这个李老板刑是判了，豪家实业偷工减料盖的所有的房子都已经卖完了，现在全都有人住着。这次出事的就是其中的一套房子。所以呢，这是第一个，就是这次房子，因为这些房子本身就是偷工减料，所以这个玻璃呢安在这种偷工减料的房子上，由于玻璃的根基不稳，出了建筑质量，所以风一大，那玻璃就刮碎了，人就刮掉了。第二个呢，还有一个解释是开发商跟物业的解释，说房子质量没问题，因为这些人私自装修，把原来的这个窗户、阳台窗户改成了落地窗，所以窗户呢出现了质量问题，所以人呢因为风刮走了。我讲东西大家都比较明白，我不在这个细节上去抠啊，我讲事一般不讲本身。其实谁有问题都不重要，不管是房子质量有问题，还是建筑玻璃这种建筑材料质量有问题，不管哪方面出了问题，大家想想，房子质量、建筑材料质量，这2种东西是不是中国的老百姓自己可以控制的？老百姓有没有本事控制？中国我们类似这样子的偷工减料的建筑到底还有多少？这个是我觉得大家应该考虑的。就目前这种偷工减料的房子是只有一小部分、极少部分中国人在住，还是有相当部分的中国人都在住，还是大部分中国人住的房子都属于偷工减料的房子？这是不是一个很普遍跟一个很严重的现象？所以我自己的感觉大家都明白，这可能会是一个中国很普遍的现象也就是2024年这种相关的现象一定不会少。为什么呢？因为商业地产这种现象已经很多了，大家都不陌生了像我们看看最近发生的荣获鲁班奖，这是建筑行业最优秀的奖，荣获鲁班奖的江苏宿迁第一人民医院的楼顶塌了，湖南岳阳益丰时代广场的楼顶塌了，河南三门峡酒店的吊顶塌了，河南信阳的体育馆的大顶塌了，江西景德镇超市的吊顶塌了，黑龙江七台河殡仪馆顶层塌了，黑龙江佳木斯体育馆，我不是说那个学校那个体育馆，是黑龙江佳木斯的另外一个体育馆顶上塌了，等等等等。就是这些最近大家的新闻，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这是我们现在看到商业地产频出的大量的问题
我跟大家说，其实商业地产的问题跟我们住宅地产的问题的本质是一模一样的，就是建筑质量跟建筑材料都有大问题。区别在哪儿呢？商业地产大部分都是公共资产，所以出了问题呢，我们大家全都看得见。但是住宅基本上都是私人的资产，出问题是没人看得见的。所以即使现在有一些问题出来，我们也很难得到广泛的传播，在现在的媒体环境下。不过未来几年呢，中国人这种房子出问题的现象会呈几何基数的上涨啊，很多人集6个钱包最后换来的这个商品，住的这个商品，固定放的这个商品，那最后的结果谁也不能预料到。但是有一个事儿大家可以慢慢就知道了，就是中国房地产开发这个行业有多黑暗啊！我原来做金融的，做尽调，这个我知道。如果你要不知道，就认真读一下这次实名举报万科这家公司的举报信。这个举报信所有的内容在网上已经公告了。你们要知道，当万科这样的房地产开发商里面的腐败都到了如此之程度，那你们就知道中国大部分房地产开发商黑暗会到了一个什么场景。那与这个房地产开发的黑暗对比的是什么？是中国官场的腐败有多严重。大家应该从这几年抓捕的，我们现在总数啊叫上百万的中共官员的这个数量级别就应该知道。所以如果的每一个房地产项目，它的这个商品的唯一检测品控能够起决定作用的一定是当地政府。那么这么一个贪腐的政府加上这么一个黑暗的开发商加在一起，那最后大家想过什么情况？你们不知道万科的事吗？万科这个行业标杆，大家有机会好好看一下万科最近的举报信，导致万科的股票一天20%的下跌啊，看一下就知道了。实际上是什么概念呢？就是房子，中国人给提供的房子仅仅是中国政府官员跟房地产开发商、建筑公司等等共同赚钱分赃的一种手段。大家听得明白了吗？也就是给大家盖的房子，然后从大家手里把钱拿过来，甚至可以当成政府、开发商、建筑公司、银行共同从中国老百姓身上赚钱分赃的一种手段。就你们觉得在这个大环境下，中国会有几个开发商会认认真真、踏踏实实、真材实料的盖房子呢？啊？就我跟大家说，中国房地产领域上下左右全是乌鸦一般的黑，都在酱缸里，你们信还是不信呢？我跟大家讲，这是真的，就别说这个房子质量了，就是房子里面安排的、安放的所有的这些装修用的材料，各种东西也全是假冒伪劣的。我相信现在来的朋友应该有国内的朋友吧，应该有咱们中国国内的朋友吧。我就问大家一件事，你们有没有人亲自装修过自己房子的？我在国外，我在国内，咱们在国外装修房子，比如说人家可以保障啊，在日本、在美国保障终生不会出质量问题的西门子开关，那用起来真的很好。但是国内你装的房子，如果也用了样子一样的很漂亮的西门子的开关，你们装修过房子的有没有发现，用个2-3年，大量的开关就全坏了，你们就得换。所以自己去感觉啊，因为我也是啊，房子就是为什么在国外的就可以一直用，在国内的很快就会坏了，因为跟你们说，国内的西门子开关就是你再保真也全是假的，跟大家讲真的全是假的，里面用的电器的那个电路的跳的闸还有很多事情全是假的。这个假到什么程度？我跟大家举个例吧，因为大家知道这2期我讲的小米汽车，你们有没有知道小米这么有名的公司出的速七的汽车有多逗的事吗？这个汽车最重要的电池就是容易引起出问题，电池一直到充电口，电池包啊到充电口里面所有涉及到的相关的线路都是用质量很差的铜线铝线连接的。你要看特斯拉全是铜线，很多好的品牌车都是铜线，国外的啊。但是小米用的是铝线，铝跟铜的差距、导电性各种东西大家自己心里很清楚，但是因为它包在车里面你们看不见，
这个就是中国所有相关产品，刚才我给你讲那个配件的一样特点，就是中国人的东西，甭管你是干房地产的，你干汽车的，干哪个领域，只要你看不到，包括315说的吃饭等等，只要你看不到，就一定用那种价廉质次的产品去替代。买给你当时行，但是一定不经用，一定不经用。可是没有人会去管这些东西卖了你以后会怎么办。那你要了解了以后，你就知道我们怎么指望房子会是这样啊。那开个玩笑啊，就2015年之前你拿了个房子，你还算命很好。最惨的是现在，甚至于比那个拿不到房子烂尾楼，那国家可能出政策，还可能免除贷款，比那个还好的是这2年保交楼的这些项目。保交楼的项目都是上面压下来的任务，那盖的房子的质量它差的都难以想象，里面的问题多到数不胜数。大家偶尔刷自媒体能够刷到这些保交楼的楼主自己拿这个房子抠墙上的水泥，抠一块一块一直抠到钢筋，拿手就抠下来，不是戴着手套，就拿手就能抠下来。当然这些帖子很快就都删了。也就是你真的纯烂尾了，说不定国家将来为了这个项目能支持你，还能把你贷款免了。但是就这种房子你是必交30年贷款的，你将来怎么活？所以中国很逗的是，我说你即使集合了6个钱包，但是你买的是用不了30年的残次品，甚至用不了20年的残次品，但是大部分人还要继续归还这30年的贷款。就像南昌这次这个房子死人的，这如果最终鉴定房子质量问题了，可是你说这房子要是贷款买的，会不会因为这质量问题死了人的贷款你就不交了？那不可能，那是银行的必须得交。这个坏头一启动，那就没法玩了。所以中国的房地产在全世界都是个奇葩。房子是要住人的，你们在座的应该有很多生活在国外，你们看看国外的房子，哪有20-30年的高层不完全的进行重新的修缮？哪有啊？中国现在很多高层甚至超高层10年以上的，你问问住户是不是问题全出现了？甭管多贵的，再贵的房子只要是超高层，你问问现在是不是问题全出现了？20年以上的很多房子，不开玩笑说现在全是危楼，就搞建筑的，问问身边懂的，有多少建筑材料现在盖房子里面的材料除了主干以外是保证10年以上用没问题的。所以呢，真正的315打假，中国就这个房子就能把所有人都吓死，因为它是一个商品，真的能把大家都吓死。但是这个事不能提，因为中国还靠这个继续骗人，让大家交钱呢。这次江西刮风死人的事儿，就不管是房子出问题，还是房子的建筑材料就是玻璃出问题，那都是因为出事大了，人死了，大家才看见。其实全中国各地涉及不到死人但伤人的事是挺普遍的事情，但是监管很严格，所以现在就看不见。不过我个人估计呢，过个2-3年监管再严格都没有用了，成了普遍现象，谁都 OK 了，对，谁都 OK 了啊。所以呢，我原来是想做一个测试，我说大家觉得你住的房龄在5年以上的房子，一切都很好，你觉得还能住10年20年没问题的，可以扣个1。但是如果你住了5年以上的房子，你觉得这个房子未来很多东西越用越差啊，这个房子里大量的问题出现，而且你都不知道找哪个部门能解决的，你扣个2。啊，但是我就不问大家了啊，因为这个今天还有其他的内容。我今天来这个地儿是我4个多小时飞了4个多小时过来的，这个窗帘不一样，这不是我昨天不是我星期天待的地儿，一会儿跟大家讲原因啊。然后呢，房子呢，真正大家住的房子，特别是6层以上的这个房子，一定要定期的全面维修啊，一定要定期啊。在国外呢，20年以上的房子都要大修的，很多10年以上的都要大修的。这还是质量比中国好得多的房子，但是你看中国那些高层超高层，哪个20年以上会大修啊？对，大修啊，这其实也是我为什么不劝中国人去现在买房子的原因。因为15年我以前说过，15年以后盖的房子都是什么样，那6、7、8、9都是什么质量。房子呢，跟大家讲讲是损耗品，房子是损耗品，不是你买一个房子搁在这儿就用一辈子的。
这个东西你不维修，20-30年后除了主框架，剩下周围所有东西的寿命就都到了。你住在一个框架里是住不了的，它是没法满足你真正的居住条件的。你要全面的维修。那目前的中国政府连专门监督这种维修的20年以上房龄的部门都没有，更别提相应的国标了。所以呢，江西这个事儿，未来你就看到了，这个是一个很可怕的普及现象啊！因为这次是刮死了3个人，但是碎玻璃的可是大把的啊！只是呢，这些问题跟大家坦诚的说，在中国共产党领导下，在伟大领袖傻逼习近平领导下，这些问题都无解啊！所以现在很多人交了房子烂尾了，这还也许不算最惨的，虽然你要贷款可能解决，但是很多人呢住了10年20年，房子没法满足居住条件了，可那个时候呢，你贷了30年的款，还有一半没还清呢，你已经没法去住那个房子了，可是你还有很多贷款没还清呢，你还得拼命散钱还贷款，那政府不会替你解决，因为你住了10几年了，你看怎么办？就这种啊，就是价廉质次的问题，不是房地产我也讲了，各种领域啊，就电动新能源汽车，你放心也会有，贷了3年款，也会有很多人最后车都开不了了，1年以后贷款没还清啊。在讲到这儿呢，多加一句啊，中国呢跟国际上出现了一个明确的差异。有人问我日本的区别啊，很多国家区别，中国不能叫电动新能源汽车，从2024年呢，我们只能叫电动传统能源汽车，精准的啊，我发明的，但是必须这么叫，因为中国呢不能叫电动新能源汽车了，不管你是固态还是液态电池，因为中国现在2024年最主要的指标，我们看1、2月份的变化，就是中国火力发电占的发电份额是飞速上涨的，新能源的发电份额是越来越少的，也就是现在中国电动汽车加的电都是烧煤烧出来的，烧煤发电是严重污染环境的行为。中国在拼命扩大火力发电厂，也就是烧煤发电。烧煤发电大家记住了，是传统的能源，严重污染的，烧煤烧出来的电驱动的汽车怎么能叫电动新能源汽车呢？明白了吗？一定叫电动传统能源汽车。中国的电车越多，我们的空气污染就越严重。所以呢，中国的电动汽车发展的越多，我们的火力发电系统就会越发达，明白了吗？所以这个时候这种车在性质上就应该叫做电动传统能源汽车了，这才叫名至实归。听懂了吗？就跟大家说一下，正好讲到这一下，就是以后啊，再记住我说了，强调以后中国的绝对不可能叫电动新能源汽车了，我们都得叫电动传统能源汽车，因为我们的车是靠烧煤发的电来驱动的。这个车发展的越多，中国的火力发电厂就会建的越多，煤炭就会烧的越多，中国的污染就会越严重。这种车的出现对中国人是不是福音？大家自己去想，好吧？所以再见到哪些傻逼们，我不开玩笑啊，说中国的电动新能源汽车怎么样，就这人就是真标准傻逼了。好好看看中国的火力发电占的名额就完了啊！讲到这儿正好说一下，好吧？看看水力发电、核电和新能源发电占全国发电的比例就知道了吧？啊，看一下所占的比例就知道了啊！我跟大家说了，从去年下半年到今年上半年，火力发电所占的份额是直线上升的啊！我们现在新能源电力是下降的啊！一定要记住了，因为储能问题，所以讲这个大家就知道了啊！讲到这儿呢，顺便再说一个正题之前啊，说一个